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机械设计、机构与机电整合设计这个课程。我是云师大学机械系许业良教授。在我们这一章机构设计与分析前面，我们已经谈了一些基本的概念，谈了一些这个接点的形态等等。在这个小单元里头，我们要正式进入连杆组 linkage 的构成 linkage 的设计。那在谈 linkage 连杆组的构成跟设计之前，我们要再次强调一次，我们的机构的表达常常用这个所谓的骨架图 skeleton diagram 来做一个表达。那事实上，比如说我们看到这张图的这个 skeleton diagram 这个骨架图，它表达的呢，实际上是一个相当复杂的引擎的活塞的运动。引擎的活塞的往复的运动，所以在这个图里头，这个4这个滑块，事实上就是引擎的活塞的往复的这个滑块，然后这个2在旋转的这个2，事实上是活塞带动的曲轴的旋转，但是我们在表达它的机构的动作的时候，我们并不需要把这个引擎活塞曲轴完整的把它画出来，因为我们所要表达的只是它的相对的运动的状况，所以在这个骨架图的表示就非常的简洁，我们就只是把运动状态表达出来。那我们在这个骨架图里头，我们就表达了这个它的接点的种类接点的距离，哪些连杆连接了哪些接点，这些比较关键的资讯。在我自己的经验里头，连那个骨架图是大家在机构设计里头好像比较难联想的一个部分，比较难把这样子的一个简洁的图跟一个复杂的，比如引擎的气缸的图，把它联想到一块。那不过大家还是要尝试着学习去想这样子的事情。让我们正式进入这个连杆组的这个讨论呢。那我们先从最简单的连杆组开始看起。那我们说一开始的时候，我们都要说它几根连杆、几个接点等等。所以一开始我们说最简单的2根连杆好了。那2根连杆有什么样的组成的可能性呢？这个时候我们没有把它真的画成骨架图，我们还是让它画成有一点点形状的样子。那但是这个图呢，基本上就像是一个骨架图的表达。2根连杆有什么样的可能性？前面这个部分的连杆呢，是2根连杆，它是完全固定住的话，完全没有自由度所以它就并不是一个机构，它并没有任何可以动的元件，所以它只是一个结构，所以没有什么意思。那这个图呢，就是我们最早在谈到的2连杆平面机构，所以它有一个旋转运动的连杆，所以2根连杆可能有这样子的可能性，可是只有这个2连杆的这个平面机构，对我们来讲，是有一点点意义的。我们前面提到这些门什么，就是一个2连杆的平面机构。稍微复杂一点点，3个连杆有什么样的可能性呢？同样的，如果我们把3个连杆完全固定住，完全没有自由度的话，它就没有任何的移动件，它事实上不是我们感兴趣的机构，它只是一个结构而已。3个连杆另外一种可能性就是一个开放式的连杆。它的连杆之间由那个旋转接点把它连接起来。那这个连杆呢是2个自由度，它一共有2个自由度，也就是说要有2个参数才能够定义这一个连杆。这是一个双自由度的开放式连杆。那这样子的连杆，其实在日常生活中，像比如说这个很多的那个挖土机怪手等等，就是这样子一个双自由度的开放式的连杆。可是还是不是特别的有趣，不是特别的有用所以我们接下来3个连杆完毕之后，我们来看看4个连杆。我们看4个连杆，那4个连杆的组合有什么样的可能性呢？第一个可能性还是开放式的开回路的4连杆机构。也就是说4个连杆呢，用那个旋转接点把它连接起来，可是它是一个开回路的。另外一个可能性是闭回路的4连杆机构 closed loop 的 4-bar linkage。 大家可能会开始会有听到4连杆，很多时候大家谈机构的时候都想4连杆机构，你的这个4连杆机构怎么样？4连杆机构就是 4-bar linkage。 那4连杆机构常常谈的就是这样子一个闭回路式的4连杆机构。所以用4根连杆来组成机构的时候，突然开始有一些有趣的可能性了。那一个是开回路式的4连杆，一个是闭回路式的4连杆。那这个开回路式的4连杆其实在很多的领域也相当的重要。
像是什么领域呢？像是机器人的领域 ，robotics 机器人的领域。那机器人呢，基本上在这个图里头，我们看到这个机器手背常常是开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那这个3个接点的这个四连杆机构，开放式的这个四连杆机构呢，因为它有3个自由度，所以3个自由度的意思就是说我需要3个参数才能够定义我这个四连杆的位置。在实际上的工程上的看法就是，这个机器手背必须要有3个马达、3个制动器、3个马达，才能够控制我的机器手背。所以我们在这边提到，就是说这个3个马达呢，它各自有一个角度的输入，这个角度输入固定之后，所以在机器人学里头常常在计算这个事情。当我的这个3个马达的角度各自是多少的时候，我的最后的这个尖端这个自由端的位置是可以达到什么位置？在机器人里头常常是反过来，我要让我的机器人去走到一个这样子的位置去抓取某一个事情的时候，为了要走到这个位置，我的3个马达必须要给到什么样的角度，我的机器手背才可以从这个位置走到这个位置。所以机器人学里头常在讨论一个事情，叫做 inverse kinematics 的逆向的机动学。我知道我最后要到达这个位置，所以我这个3个马达各自要是什么样的角度、什么样的参数，所以才可以到达这个位置。所以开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是一个在机器人学里头非常非常基本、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机构。那除了机器人之外，那我们另外一张图是一个玩具的怪兽。那玩具的怪兽它可能不是用这个接点上的马达来控制，而是用油压缸。用油压缸的方式来控制它的这个连杆的这个动作。那同样的，它也是一个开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但是在我们这一章里头，我们讲的这个连杆组的设计我们可能要聚焦在另外一种四连杆机构，也就是刚刚提到的闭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那这个闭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它有一个很棒的特性是，它只有一个自由度。为什么有一个自由度这么好呢？因为它只有一个自由度的话，意思就是说，我们用一个参数就可以定义这一个四连杆。也就是说，我们要控制这个四连杆，只需要一个制动器就好，我们只需要一个马达或是一个电动缸、一个油压缸就可以控制这一个四连杆机构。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特性，使得这个闭回路式的四连杆机构 4-bar linkage 变成我们在连杆组的设计里头一个最简单、最常用的一个这个四连杆机构。所以在这个小单元里头，一开始我们再次的强调骨架图 skeleton diagram， 例如说这个图也是一个四连杆机构的骨架图。然后接下来我们开始去探讨连杆组2根连杆、3根连杆、4根连杆各自有什么样的可能。那4根连杆有开回路式、闭回路式2种可能。开回路式四连杆在机器人学里头非常非常重要，但是我们在连杆组的设计，我们比较聚焦在闭回路式的四连杆。所以接下来的这个小单元，我们要继续从闭回路式的四连杆继续探讨下去，看看闭回路式的四连杆有什么样的可能，可以做出什么样的动作。